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Vincent，我是 Julie。今天呢，我们有请到 Julie 来跟现场呢，跟我们分享她的一位朋友 Miss Leong 呢，如何用 Cambridge 非药物疗法呢，把她的身体的不舒服如何改善。那么她 Miss Leong 呢是面对伤风感冒的问题。那我这位朋友呢 ，Miss Leong 哈，她每当有自己觉得身体不舒服，或者想要有一点感冒啊、发热气，或者是发烧的情况呢，一般上人都会用的啦，就是大量的服用维他命 C。对。好像他们认为说提升自己的免疫系统就可以 fight 过那个病菌，对不对？如果这个方法不 work，那他们就会去看医生哦，也不能上班了嘛，对。所以他们看医生呢，医生会给药啦，就是 antibiotic 啊等等这些东西。那一般上Miss Leong 啊，每次他都经历这个问题，就是他看了医生过后，医生给他的药，他吃过之后呢，不但不能在很短的时间可以康复，他会觉得每一天都昏昏沉沉的，所以呀，那上班也没有什么精神，集中力也是很差。你怎么只用非药物疗法帮他呢？那我就建议他，因为他是我朋友，我就建议说你来做HO 吧，基本上很简单而已。但在他还没进入正式做 HO 的时候呢，我就给他一包的 Cambridge，给他有足够的营养素 ，OK， 然后呢，我给他 M Plus。然后 Recall 跟 Retam 呢，对了 ，M Plus 补充精力，Recall Retam 给他帮他排毒跟解毒，对啊，那就开始进入这个 HO 了。那2个小时过后呢，他感觉说他蛮精神的，精神很好。第二呢，就是他的眼睛没有那么重了，第三退水退很快，只是2个钟他就舒服很多了。那整个疗程他做了4个钟，4个钟后呢，他告诉我他回家的那个当晚啊，他可以睡得很沉。那而且呢，就是那个咳嗽啊，那些不舒服呢，隔天睡醒的时候就没有这个问题了。那么过程中呢，他除了用这些营养之外呢，用HO， 他也用 HTT 抹包，对吗？对，我这个 HTT 抹包呢，主要是让他的头的那个沉重感，就在快速的解除掉。所以呢，当时我就用它教他如何用那个 HTT 抹包在他的耳后这边呢，就是推一推，然后呢刷一刷整个颈项跟肩膀，然后呢，因为他在流着鼻水嘛，对不对？你在感冒时一直流着鼻水，所以就在鼻子这边呢刷一刷，就是教了他 DIY， 在同时他做 HO 的时候，他同时用这个 HTT 抹包刷一刷，是吧？他这些问题基本上可以减半了的，就会舒服很多了。那么这一期的分享就到此为止，那么我们下一期再见。再见。